大家好，我是夕颜。今天给大家带来的项目是拥有睡眠收益的短剧推广大风口项目，10分钟就能学会，并且呢多赛道选择，轻松月入5位数。我将从项目介绍、项目准备、项目实操、收益方式及项目总结5个方面来为大家讲解。第一节课呢，为大家做一下项目的介绍跟项目准备的讲解。首先我们看一下项目介绍啊，大家都知道呢，近1年来说啊，短剧已经在各大平台爆火，小红书、哔哩哔哩啊、抖音、快手都可以看见。那么为什么我们要做短剧呢？首先啊，创作简单，每天呢花1到2个小时练习，熟练以后啊，30分钟就可以做一部，甚至更快呢啊，10多20分钟都是可以的啊。第二点呢，受众广啊，短剧通过短视频平台发布，能够迅速的获得大量用户的关注。现在呢，不管啊老的少的啊，男的女的，大家都喜欢看短剧，大家都可以关注到，对吧？然后抖音、快手、小红书、B 站等呢多平台发布的。第3点呢，门槛低啊，零粉可以做，新号老号都可以啊。第4点呢，最重要的一点，抖音今年大量扶持短剧啊，大量扶持短剧。第二个呢，收益情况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呢啊，学员一个视频31.1万的播放量啊。收益呢是10181块08分，对吧？然后我们看一下下一张啊，学员1个月的收益14800块钱啊，14800块钱。其实呢啊，这么看收益确实是可以的啊，收益确实是可以的。然后我们看一下项目的准备。首先呢，我们需要准备手机或者电脑啊。一般来说呢，我们剪辑用电脑是最方便的。如果呢确实没有电脑，用手机也是一样的啊，手机也是一样的。看一下软件啊，首先呢，我们要在小程序上搜索研推啊，邀请码呢填919949啊，919949就出现啊。用手机登录以后就出现这个页面啊，邀请码看见没有？这个呢画了星号的啊，所以这个邀请码是必须填的，不填的话你是不能注册的啊，不填是不能注册的。我们为什么要选研推呢？啊，首先研推是一个团队啊，这个研推小程序呢是研推团队自主发明的啊。然后呢，研推的好处，我们一会儿讲实操的时候啊，会给你们一一展示啊，一一展示。然后我们需要剪映，手机版就下载剪映，电脑版呢就下载剪映专业版啊，剪映专业版。然后需要配音的软件啊，洗稿的软件。然后呢，需要百度网盘或者夸克网盘去下载我们的短剧啊，去下载短剧。然后 PS 呢可以有可以没有啊，如果你喜欢用美图秀秀其他的都行啊，这个呢是用来做封面的啊，做封面的。PS 呢只是说相对来说做的更加严谨、好看、美观啊。但是如果你不会 PS 的话，你用美图秀秀或者其他的都是可以的啊，这个不强求啊，不强求。下节课呢我们给大家讲一下项目的实操啊。大家好，我是夕颜。上节课呢，我们做了项目的介绍跟项目的准备。这节课呢，我们来讲解项目的实操啊。首先呢，怎样申请关键词？刚刚呢，我们做准备的时候也给大家推荐了小程序研推，对吧？刚刚也说了，为什么我们要选择研推呢？大家看下去啊，大家看下去。首先我们打开微信，选择研推小程序选择研推小程序。看到没有？这里有剪映拉新分佣这是新上映的剪映的拉新。然后我们看一下研推小程序里面有小说的推广小说的推广，故事会故事会的推广，短剧就我们现在讲的短剧的推广，漫画也有，其他的也有很多都可以做的我们看一下短剧的推广我们推广的呢是红果短剧跟番茄短剧。
为什么选延推？刚刚说了啊，很多种项目，我们主打呢红果短剧跟番茄短剧这两个呢，大家也可以看见啊，官方直连的啊是有效的啊，有效的。然后是价格呢，虽然不是特别高，8块10块也是可以的啊，也是可以的。然后我们看一下怎么做啊，怎么做。首先呢，我们得去注册啊，注册呢919949的邀请码啊，919949。你弄好了以后呢啊，登录进去，点击我的账号，看没有？这是我啊，刚刚我弄的啊，我弄好了的。你们新建账号啊。平台呢，你们想做抖音、做快手、小红书、微博、视频号、哔哩哔哩啊，都是可以的，看你们自己的选择。你每个平台都有的话，你也可以每个平台啊都给它注册上啊，每个平台都给它绑定上去。账号主页 ID 弄上去啊，平台的昵称，你抖音叫什么，你就把那个名称啊、昵称给复制上来啊。粉丝量，重点到了啊，粉丝量它的单位是万。如果你是1000粉丝，那么就是0.1万，对吗？如果只有几百的粉丝呢就填0几百粉丝就填0。账户类型我们选择短剧，然后确认保存保存就可以了。保存以后就在这儿出现了这个呢是必须要弄的不弄的话你就不能上传不能上传。然后我们再看一下我们开始具体讲解怎样申请关键词。红果短剧为例这里呢有一个申请推广申请推广。但申请推广之前，我们先看一下慢慢来的步骤爆款书单看一下爆款书单。这里呢有一串数字这里有剧名一会儿我们都可以用上的，你们可以自己去看。然后这里有一个对应素材的链接，我们复制复制好了，我们选择导航选择浏览器粘贴粘贴以后看见没有，就出现了这里有剧名 ID 网盘链接网盘链接我们可以看一下，这里就出现了，看见没有，这部短剧都有每一集都有然后呢你们就可以下载了这些都是可以用的然后我们开始申请推广，看没有，推广平台我们选择红果短剧你做哪个就推广哪个做哪个就推广哪个。然后关键字4到5个字，你选择哪部剧呢你就做哪部剧选择哪部剧就做哪部剧，知道吧？你的关键字里面一定要带这一部剧这部剧的名称，好吧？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随便选这儿吧，再见已是旧梦点在这儿我们就做这个。关键字呢你们一定得选好一定要顺口好记的，我呢就随便选随便选我就用我的名字，好吧，夕颜再见就选这个。然后短剧的 ID 这里我们复制复制粘贴名字呢我们也得弄好名字得弄好。然后点击确认，看见没有，它就会有一个待审核待审核。这些呢我们是审核过了的我就随便给你们再讲解一下这个发布回填我们也必须填发布回填是必须填的，不然的话如果你被判违规或者什么你申诉的地方都没有点击发布回填，这里呢漫画你不管它作品链接不是填这个链接了作品链接是填你发表文章的发表那个视频的链接发布平台你在哪儿发布你就在哪儿填在哪儿发布就在哪儿填。抖音就填抖音平台账号就把你抖音的账号选好，然后点确认就可以了，知道吧？发布回填是必须填的发布回填是必须填的。这个呢就是我们红果短剧这个具体的步骤具体的步骤怎样申请关键词
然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下怎样剪辑视频啊？怎样剪辑视频？我们呢，首先需要导入视频，然后再去选择爆款的画面，然后我们可以添加字幕，去重这个呢我们有手动的去重跟一键去重软件，手动去重非常的复杂文案部分呢，我们需要进行转场需要进行遮字幕。整段视频呢我们要进行一个使用一个线性蒙版来弄然后呢添加滤镜、调节添加水印、添加特效。这一套下来呢你不熟悉的话，1个小时都是有可能的如果熟悉了的话半个小时差不多这个一键去重软件呢一键去重软件你熟悉的话几分钟就好是一个非常方便的非常方便的。然后我们开始来讲解一下怎样剪辑视频怎样剪辑视频。首先呢，我们需要导入这个视频导入视频，打开剪映，点击开始创作开始创作。好了，我们首先得导入视频，对吧？导入视频呢，我们得先下载下来吧。我们来看一下一步一步的来。刚刚延推这上面不是有那个吗有那个短剧，对吧？但是这个呢是可以下载的，但这上面呢没有爆款书单这些。然后给你们看一下我们呢有个投喂群，这个呢是投喂群里边每天分享的爆款分享的爆款链接，可以看一下ID 名字百度下载链接、夸克下载链接、爆款文案、爆款视频链接都是有的都是有的。这里面呢什么都有什么叫爆款链接呢什么叫爆款链接？爆款链接呢就是为了大家的一个5秒或者10秒的完播率。大家都知道呢，短视频的一个流量规则是吧？就像抖音呢，超过5秒完播就可以进入下一个超过10秒完播呢，又可以进入下一个流量池。所以呢，开头的5秒到10秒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别人的视频为什么能够爆呢？肯定是有原因的。那在你自己还不能写出爆款文案和画面的时候呢，我们就用投喂群里面的，方便省时而且呢还容易爆爆一条也就刚刚给你们看过了爆一条呢可能说不准呢就是4位数或者5位数的收益。所以呢这个很重要很重要需要进群的呢可以来找我。那我们点进去，你们如果用那个红果用这个也是可以的，但是这个呢是没有那个爆款链接的也没有爆款文案的。这个链接重点在哪儿呢？给你们看一下注意看新金女将最久的这个链接，你看这名字它的短剧名字叫婚后被大佬宠坏了，对吧？但是呢，我们爆款链接点进去以后，它就叫婚后甜宠，看见没有？这个呢，就是我刚刚让你们填的那个名字，4到5个字的那个，对吧？然后它显示出来就是这个，你就根本看不了人家的原名叫什么如果没有这个爆款书单没有我们这个投喂的话，你就自己可能就不太好找这个爆款视频的链接了，对吧？有需要的可以来找我有需要的可以来找我。那我们言归正传我们开始讲解我们开始讲解这个开始讲解怎样剪辑视频因为呢我是为你们讲解，所以呢我已经准备好了做这个清宫词这部短剧一样的我们直接点击夸克下载链接，点击好了以后进去了以后就直接下载。但是你下载的时候，你看见没有它这些顺序是乱的，你呢得把它顺序弄好顺序一级一级的下好，不然的话你一会儿剪辑视频的时候就会非常的混乱我呢是下载好了的这儿我呢是下载好了的，所以我就不下载了你们自己做的时候就一定要记得下载一定要记得下载。
然后啊，我们再来看一下爆款的链接啊，爆款链接点击进去。这个爆款看见没有？它的2.1万的点赞量啊，评论收藏啊，都是非常非常多的啊。我们看见这儿呢啊，女孩被父亲的兄弟屠了，就按照这个来做啊，就按照这个来做。我们首先呢导入啊，导入这个啊是可以连文件名其实一起导入的啊，一起导入的。我们来看一下清宫词啊，导入文件，看见没有？所有的啊都导入进来了，所有的都导入进来了。然后呢啊，我们再看一下爆款画面，我们刚刚看了吧啊，刚刚看了，就开始啊，开始。刚刚也说了啊，我们需要用到配音软件跟洗稿软件啊，配音软件跟洗稿软件。因为呢啊，我这里呢是已经有了那个啊爆款那个对吧？这里有啊，我有爆款的文案，所以呢我就直接复制了啊，直接复制了。你们没有的话啊，没有的话其实也很简单，没有的话。这里啊，点击复制链接，对吧？然后呢，我们打开我们的配音软件啊，这里有一个文案提取，把你的链接啊复制到这里，然后提取文案，这边就会出来了啊。因为呢，这个提取文案它比较大，也比较久，所以呢我们就直接跳过了啊，直接跳过了。好了啊，看一下啊，它已经提取出来了啊，这就是刚刚那个视频。爆款视频的一个文案，但是呢因为它比较多，所以呢它这个字很多字都是错别字，你自己弄的时候可能得挨着去看一下。我呢就不给你们挨着看这个了啊，然后我们就开始下一步了啊，开始下一步。我们刚刚是复制了这儿直接就有文案复制好了以后，然后呢我们需要什么呢我们需要什么？看一下我们需要洗稿有了配音我们需要洗稿洗稿，先把稿洗出来，不然的话你就重复了洗稿。然后呢要把这些冒号引号、逗号、句号之类的你得给它删掉给它删掉。好了然后我们这里就有了，这里呢就有了就给它复制下来复制下来。刚刚忘记说了一般呢我们选择这个爆款链接，如果你们没有的话你们自己做的话就有个这个我们呢一般选择30秒左右就行了，30秒左右，你不要弄得太多了这儿看见没有？有一个弑父之人的头颅，对吧？我们就选择到这里就行了选择到这里就行了。看还有没有没有了。但是你记住30秒左右，30秒左右。然后我们刚刚不是洗稿了吗？洗稿复制以后我们就粘贴到这里然后再看一下错别字你看这么驾鹤西去，驾鹤西去。你们自己看的时候也要多看一下，更改一下尽量不要有错别字尽量不要有错别字。然后呢选择云浩宇，这个呢就是比较火的这个是比较火的。女孩被父亲的兄弟屠了满门，伤心欲绝之下，她也跟随父亲驾鹤西去。而刚与女孩成亲的男人，只因来晚了1秒。这就有了，对不对？然后呢，我们下载配音下载配音，点击确定。这个豆哥豆哥软件的话，如果你们这个只能在浏览器上边下载只能在浏览器上面下载。如果呢下载不了的，可以找我可以问一下我然后我们生成字幕生成字幕，然后下载下载字幕。这个呢就弄好了，然后我们开始看一下这个看一下这个画面，倒下去喊偿欢，对吧？然后我们就开始剪辑了开始剪辑了。
先弄下来看一下。我们看一下视频啊，看一下视频。我先把这些先关掉，有些不用的我先给它关掉了。从头开始导下去先导下去，然后叫就这里吧，大概我现在给你们讲解的时候，我就给你们弄一个大概就行但是你们自己呢你们自己做的时候必须得挨着一点一点的去参考人家怎么剪辑的，一定要记住了这儿倒下去有火，这儿没看见有，这儿有火，我们就开始整就这里开始。撤回！撤回！撤回！好了我们这个视频最开始找着了，然后呢我们导入我们的音频。这是我们刚刚那个视频剪辑下来的那个音频，对吧？文本文本我们要给它导入进去文本我们要导入进去。而当与女孩成亲的男人，只因来晚了1秒，就只能亲眼看着心爱。好了，我们开始来剪辑开始来剪辑。先看这里女孩被父亲的兄弟屠了满门，屠了满门，对吧？我们要看一下人家的原文女孩被父亲的兄弟屠了满门，伤心欲绝之下，她也跟随父亲驾鹤西去。而刚与女孩成亲，驾鹤西去这儿就往下倒的就往下倒的。而刚与女孩成亲的男人，葬身火海好了，我们就分割就挨着看。无能为力的男人在女孩跳入的火坑前嚎啕大哭。嚎啕大哭这儿嚎啕大哭这儿，我们看一下，这里对吧？看见没有？嚎啕大哭这儿嚎啕大哭，就可以给它剪掉。无能为力的男人在女孩跳入的火坑前嚎啕大哭，上天也好似被触动了泪雪，下起了满城难得一见的大雪。这就看见大雪了，对吧？然后呢我们把这儿剪辑分割会吧。这儿被触动了被触动了一些，似被触动了泪雪，下起了满城难得一见的大雪。福大命大的女孩，这儿大雪大雪，我们找大雪这儿。上天也好似被触动了泪雪，下起了满城难得一见的大雪。福大命大的女孩子。好，然后我们从这儿分割，这就是福大命大的女孩了我们又看一下人家成亲的男人只因来晚了1秒，
就只能亲眼看着心爱的女孩葬身火海。无能为力的男人在女孩跳入的火坑前嚎啕，又恰巧被一位女人带走，大哭。上天也好似被触动了泪腺，下起了满城难得一见的大雪。福大命大的女孩竟被这儿福大命大的女孩这儿啊，就是这个画面了啊，我们又开始找这个画面。这儿呢我们就不要了啊，这儿就不要了。福大命大的女孩，就从第5集看，好吧，第5集啊。就这儿吧，再看一下啊，再看一下这儿啊，这个女孩的画面啊，女子的画面，就大概就这个地方吧。福大命大的女孩竟被那场大雪所救，在她昏迷之时，又恰巧被一位女人带走。女人告诉女孩，她会协助她报弑父之仇，而她要杀的人却是皇上身边的清晨。她只好忍痛改头换面，只为再看一下啊，被那场大雪所救。在她昏迷之时，又恰巧被一位女人带走。女人告诉女孩，她会协助她报弑父之仇，而她要杀的人却是皇上身边的清晨。她只好忍痛改头。改头换面这儿啊，改头换面这儿，这些地方啊我们就不要了，这些就不要了，先看一下。我们得挨着啊，挨着来走啊，挨着来走。这儿改头换面了，对吧？这就不要了啊，不要了。我们再来看一下，一位女人带走。女人告诉女孩，她会协助她报弑父之仇，而她要杀的人却是皇上身边的清晨。她只好忍痛改头换面，只为入宫亲自砍下弑父之人的头颅。好了，这里转场啊，我们就把它分割掉啊，转场这儿就不要了。好了，我们从头来看一下啊，从头来看一下。好了啊，我们这一段呢啊，30秒的这个啊，30秒，之前选择30秒的啊，我们就选择好了啊，弄好了以后，我们呢啊，一部视频啊，一个视频一个短剧，我们一般来说20分钟以内啊，所以呢啊，你们就自己还得再添加几集啊，添加几集。我呢就随意添加啊，你们自己添加的时候啊，重点在哪儿呢？最后的这个画面啊，最后的这个画面，就这个画面啊，我们一定要是那种啊有转场啊有结局的啊，像我这个就不行，其实啊一定要有结局，就像刚刚啊这集吧，你看这儿啊。这儿就有一个看见没转场啊，就明显感觉啊有一个啊下一集还没有完成那种感觉啊，这一集没讲完，下一集就是精彩的片段啊，一定要找这种啊结尾有精彩片段的这种啊。实操里面呢啊这些有任何不懂的地方啊，有任何不懂的地方都可以来问我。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啊，找这个文字啊，字号呢啊我们稍微的啊弄大一些。我们去找到啊，有这儿吧，有字的，我们去掩盖那个字啊，我们得把它啊字号选择好了啊，样式呢啊看你们自己填啊，这些呢都是可以自行选择，看见没有啊？自行选择都是可以的啊，全靠你们自己啊，都是可行的啊。字体呢跟它这个差不多就行啊，然后我们选择啊，看你们自己选哪个啊，看你们自己选择。字体啊，我们大概就这样啊，字体呢大概就这样了啊。然后啊，我们再看
这儿啊有个蒙版，看见没有？有个蒙版啊，我们选择矩形啊，选择矩形，选择矩形以后呢啊，我们把这个啊看一下，把它的字啊给它扩起来，看见没有？扩起来以后啊，拉长，拉到原始最长啊就行了啊，这样就行啊。拉到原始最长呢，然后这里啊有个反转啊，反转就行了。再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字啊，伤心欲绝之下，我们把这个字呢给它弄下去啊，弄上去以后，看好了啊，看好了。他也跟着父亲驾鹤西去。这些就看你们自己怎么去填，这些啊就直接弄成复合片段。你们到时候自己去记得自己去记得弄啊。点击复合，看到没有？新建复合片段。这个是刚刚没有弄的啊，刚刚没有弄的。反转啊，一定要记住啊，怎么去操作，怎么去弄啊，怎么去操作，怎么去弄。像这些啊没有的，我们就把它给弄上去啊，给弄上去，一定要给它填好啊。好了就可以了啊，就可以了。这些呢我们就弄好了啊，然后把它弄成整个的弄成一个复合片段。这里我们就好了啊，后边这些就不管它啊，不管它都是可以的，你们自己去找其他的代替就行，反正呢给它弄成20分钟以内，你看这儿有16分钟对吧？然后呢就可以导出了导出。看一下啊，我们这里呢就导出完成了导出完成了，不要急着点发布我们需要去重需要去重。大家好，我是夕颜。上节课呢给大家讲解了怎样剪辑视频，那这节课呢给大家讲解一下一键去重软件的使用。在讲解一键去重软件使用之前呢，先给大家看一下我手动去重的操作花费的时间。这里这个就是我手动去重手动去重录的视频。说过了怎么？这儿一看见没有，30分钟30分钟，这还是我熟练的情况下这么熟练。包括前面可能给你们讲的一些讲了以后，可能也花了10多20分钟吧。看到没有？11分钟开始看见没有？也花了10多分钟所以呢，手动去重相对来说比较复杂那我就给你们讲解一键去重实操一键去重。这儿呢是我们刚刚下载的视频对吧？然后我们打开去重软件打开去重软件，直接呢把这个拖入进来我们呢水印去水印，我们这个因为是自己编辑的，所以呢不需要去水印，不需要去水印。如果有的话可以这些所有的都是可以去除的都是可以去除的。你们到时候自己去看。然后呢不去水印我们选择不去水印，然后画面调整这些都给它选上。它这个呢就是自动的自动就出现了。你如果觉得不满意呢，就可以调节一下然后它这个特别好的一点是什么呢都有预览都有预览预览，每一项都有预览，你弄了以后点击预览就可以查看点击预览就可以查看了然后这里讲解完毕以后，我们加水印加水印。这个水印呢是一个图片的形式我们可以看一下，随便给你们加一个这个吧，微信这个
添加以后啊，我们先看一下啊，预览这儿看见没有，就有了啊，就有了。如果呢你想换到其他的地方啊，这里都是可以选择的啊。为了方便你们看啊，我们就点击居中啊，然后大小呢、延时大小这些啊，我们都是可以选择，到时候就看你们自己啊，就看你们自己。然后点看见没有，中间啊它就有了啊，就有了。你呢可以把你自己啊刚刚取的名字，对吧？取的名字我们取了什么啊？夕颜什么什么的，对吧？就把你自己取的名字啊，可以把那个水印给它加上啊，图片水印。这个呢啊，跟这个文本啊有相似的地方啊，你看一下啊，夕颜，你看我给你们演示一下啊，夕颜部落这儿啊，弄好了以后呢啊，预览，这儿看见没有，很小一个啊，夕颜部落这儿，这个呢啊，我们是可以设置的啊，设置的，点击设置啊，看见没有？字体啊，字体我们也是有的，字体也是有的啊。随便选一个吧，字号也有大小啊。为了方便你们看啊，我选大一点啊，颜色也给你们选择啊，深一点的颜色，方便你们看啊。阴影、背景、滚动什么的啊，都可以啊，选好了对吧？然后预览，这儿就出来了，看见没有？这是一个滚动的啊，滚动的一个屏啊，滚动的一个屏，就看到时候你们自己怎么去设置了啊，怎么去设置。加水印跟文本啊都跟你们讲了，然后裁剪啊，画面裁剪，比如啊我裁多一点啊，你们可能啊方便看啊，方便看。看到没？就变得啊上下就这样了啊，上下就这样了。左右啊都裁了一些啊，都裁了一些。画中画的话啊，画中画啊，背景模式啊，你随便还是一样的啊，就这个吧，随便选啊，让你看一下。这些啊都是可以选择的啊，都是可以选择的啊，都是可以选择。看没？背景啊，背景就变了，对不对？它这个就在正中啊。到时候呢，你们自己根据自己的需求啊去选择就可以了。去头尾啊，去头尾。你看没？这儿啊，仔细看一下啊，仔细看。我们不选择这个的话啊，不选择这个，你看一下，被涂了啊，涂了满门，对吧？就从这儿。然后我们选择啊视频啊，选择10秒啊，多了啊，你看就从这儿啊，无能为力啊，嚎啕大哭这儿是不是？前面就给你裁了，然后结尾你可以选择啊多少也行啊，这个呢都是看你们自己。我这儿呢只是一个演示啊，加头加尾啊，片头怎么的啊，你自己去加进去啊，自己加进去就行。边框这里啊，选择一下，我们看一下啊，看到没有？就变成这样了啊，边框这儿选择以后就变成这样了。透明的吧啊，透明的，我们再看一下，看见没有？底下啊，底下这个就可以看见吧？背景有东西啊，背景有东西。然后呢，变速啊，音频变速，我们先看一下。变速倍数呢，这个可以理解吧？不难吧？啊，1倍、2倍这种啊，你们自己选择。文本刚刚讲过啊，背景音啊，我们添加背景音这个挺简单的啊，我们有这个，随便添加一首进去啊就可以了。然后呢啊，我们这些啊就相当于都给你们啊演示完成了啊，演示完成了各种的啊。这些你想想啊，你做熟练了或者你不熟练的话，你也几分钟就搞完了，对吧？然后啊，重点来了啊，裂变次数。什么叫裂变次数呢？我们看一下啊，一个原始视频啊，生成啊设定数量的视频啊，就比如说你啊这一个视频通过我们这个地方啊裂变出来，裂变一个，它就给你啊生成一个视频。但是呢，你如果说啊要发抖音啊，要发快手，对吧？要发哔哩哔哩啊，这3种的话，我们不可能用一样的视频吧，对吧？那我们这里啊就选择3啊，它就会裂变出来3个啊，裂变出来3个。
然后点击开始处理啊就行了啊，就开始处理就行了。这个啊相对来说比较慢啊，我就不给你们展示后边的了啊。这个软件呢是我自己买的啊，如果你们需要的呢可以来联系我啊，免费分享啊，免费分享，包括呢它的使用说明书啊。毕竟呢任何一个软件我们呢搞懂搞会搞明白是最好的。我给你们讲解呢，因为由于时长的关系啊，可能就只能讲解这么一点，这么不详细了啊。你们自己去做的话就详细一点，好吧详细一点就是最好的啊。看见没有，这里94页什么都有啊，什么都有，去头怎么弄的啊，这些都有啊。需要的可以联系我啊，需要的可以联系我。这个呢就是我们所有的一个这里所有的一个实操了啊，所有的一个实操了啊。下节课呢给大家讲解一下怎样引流怎样引流。视频剪辑呢就给大家讲解完毕了啊，然后我们看一下怎样去引流。首先呢，我们可以在评论区去引流，就你发布了视频以后，然后你自己去评论置顶这里图片给你们已经弄出来了图片已经弄出来了。然后呢，你可以评论一下搜红果免费短剧，或者搜红果短剧什么什么什么，就我们刚刚填的那个让你自己选择填4个字或者5个字的那个名称填进去就可以免费看剧，大概就这意思就这意思。然后呢也可以视频引流，你自己呢做一个引流视频里面要包含你的名称然后跟你的红果短剧这几个字。这里呢是文案有一个好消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什么什么什么这部剧在红果短剧可以免费看全集，我来教大家一下怎么操作什么什么什么这里呢也2张也给大家选择好了文案选择好了，大家都可以自行去解决不懂的呢可以来问一下我。大家好，我是夕颜。上节课呢给大家讲解了项目的实操，这节课我们来看一下收益的方式及项目的总结收益方式呢有3种第一种呢，推广软件的收益推广软件的收益就是我们那个研推研推小程序里面刚刚实操的红果短剧之类的都是推广以后就会获得收益的。看见没有红果短剧拉新拉新计费8块，拉新大家都知道什么是拉新我就不详细讲解了。第二个呢我们看一下第二个视频本身的收益视频本身的收益刚刚也给你们看过的这儿收益情况这儿就是一个视频本身1万多的一个收益。这里呢也是一样的看见没有，一个视频400多万的收益1万多块钱。这儿也是一样的可以看一下400多万的收益1000多块钱。这个呢为什么会有差距呢一个1万多，一个1000多，因为他们这个虽然播放量都是400多万，但是呢有个拉新的方式有个拉新的钱算在里边的。如果你的视频你的视频结尾不够精彩人家不愿意去下载看的话你就没有这个佣金，懂了吧？这个就是我们视频本身的收益。然后呢我们还可以卖项目会有收益的这儿看见没有599这儿也是一个上车对吧？这个也是一种收益就看你自己怎么去选择了项目总结今时今日呢几乎人手一部手机在手刷视频呢已经成为了人们最重要的获取资讯和休闲方式的方法之一。而波电少、反转多、剧情猎奇、爽点密集这种单集时长从几十秒到几十分钟不等的网络短剧走红出圈，成了不少人的电子榨菜。短剧赛道呢人员多、流量广、操作简单、收益快，这个呢所以呢这个短剧推广一定是可行可做的，一定是可行可做的然后呢我这里呢还有很多落地的项目都是可以免费分享给大家的，有需要的可以找我领取有需要的可以找我领取。